冲击，伸缩自在的爱。小杰，只要你到外场来的话，我就可以帮你拿球。齐牙的双手应该已经又肿又痛了，以他现在的状况来说，根本没有办法稳稳地抓住球了。你放心，我还好，我手上的伤没有你想象的那么严重。比斯吉，你看，除了痛以外，已经没有其他的感觉了吧？我没有问题，再挤一球，我应该还撑得住。小杰，相信我，我真的还可以。不可能，小杰，你也要劝劝他。其实我早就知道了，齐雅手受伤的事我早知道了。觉兹觉拉先生，对不起，我不会去外场的。这一球还是必须由齐雅来拿，不是齐雅来拿的话，我就不行。由比斯吉或是西索来拿，我可能还是不敢全力打出去。我之所以能够心无旁骛，集中在球上面，尽自己的全力击出手上的球，这都是因为齐雅帮我拿球的关系。好了，你明白了吧，大叔，你还是回去休息吧。我明白了，拜托你了。小杰啊，有一点你该不会忘了吧，我们必须先把球从磊扎的手上拿回来，才能够发动攻击。当然了，西索。嗯，原来如此，有意思。嗯，可是我没有什么信心啊。是吗？可是我倒是蛮想试试看的。真是的，你怎么会老是想到这种莫名其妙的招数啊？拜托你喽，齐雅。比赛继续开始。磊扎的念兽全消失了。所有的气都回到磊扎的身上了。他把分散开的气全收回去了，这就表示他接下来要使出全力了。嗯，没想到我必须用这一招。好久没有，怎么过瘾啊？把球往上丢，难道那是排球中的杀球？哎，看那边！合体！我已经知道你们打什么主意，我倒要看看到底哪一边会赢，一决胜负。先由小杰接住，然后由西索包袱，再由齐雅来撑住。
哦。真厉害，了不起！他们的判断凌驾在我的威力之上。担任核心角色的人是那个少年齐雅。小杰为了接住我击出的球，把全身上下全部的气集中在手上，重要的是毫不畏惧，正确的接住球的精神力与集中力实在可嘉。西索在受到冲击的那一瞬间，用他的念能力把球包覆住，防止小杰可能漏接的球。要不是拥有迅速而且强大的念能力发动技术，球可能早就飞到远处去了。还有齐雅，他夹在这两个人中间，同时负起缓冲以及支撑两个任务，利用他的气的攻防力移动。要是齐雅身体散发出来的气太少的话，就无法完成减缓冲击的任务。受到球的冲击，他们三个人同时都会受到严重的伤害。相反的，要是脚的气不够强的话，就会站不稳，无法抵挡球的冲力，三人都会被球打飞到外场了。他是以什么样的比例把攻防力分配在身体和脚上？从结果来看，当中的误差绝对不能到1%才能办得到。在念能力的战斗上，气的攻防力移动不但是战斗的基本，同时也是最高难度的诀窍。再也没有一种技术像他一样需要这么多的经验跟资质。齐雅以过于常人的天资弥补经验不足的缺陷，十分完美的克服这个难关。让人害怕的天分，仔细回想起来，我也是在25岁之后才能达到那个境界。虽然说我可以持续攻击直到他们三个人精疲力尽，但是那样太麻烦了，要在他们合体之前打倒，最好的时机就在他们攻击之后的瞬间，因为在那一瞬间他们根本没有时间合体。小杰的球的确具有很强大的威力，但是以我现在的力量应该可以稳稳地接住而且不移动半步，我绝对可以将他们一个一个的打倒。我还要更强的威力，还要更多。原来那一球的力道并不是最大的极限。居然会有这样的事。怪物，杰哥，你很欣慰吧？因为这小子100%是你的儿子。齐雅，我要用全力发动攻势了。当然用全力，要是你敢有所保留，小心我揍你。先出石头，剪刀石头，石头。出乎预料的威力，我接得住，但是整个人可能会被球的威力弹到场外。不过只能接起来，应该说绝不能躲开。来吧，他又要接了。笨蛋，他会中了西索的招啊。是吗？那要看接球的方向而定吧。把球传回来了，小杰，快闪开！不接还是可以赢的。不，他不会躲的。我知道他不是追求那种取胜方式的人。精疲力尽了，你
可以引以为傲，你赢了，小杰。还没结束呢。什么？为什么刻意去接球？要赢得漂亮才行。我说的对吧，小杰？接球！相机的反作用力，你们看，又弹回去了。有意思。要连续对打吗？看谁有能耐。球弹不出去。伸缩自在的爱，同时具有粘性和弹性两种性质。情况下接球犯规，判定出局。因此，这场比赛由小杰队获胜。哇！我了不起了！两手的手指都断了耶！耶！台湾队赢了！我们赢了，小杰！赢了！可是最后是怎么回事？彻底输了，是吗？原来是西索把球打出去的。真是的，没有想到到最后所有的功劳都被西索抢走了。哪里，还是因为有大家的力量，胜利是属于全队成员的。这句话很不像你会说的话。哎，我输了。我们会依照约定离开这个小镇。哦，对哦，当初就是为了这个目的。离开之前，我可以回答你关于金的问题。金。他交代过我，你来了绝对不能手下留情。金说的。那金呢？金也在贪婪之岛里吗？我们到那边再说吧。让我看看吧。老是爱逞强。好痛。谁叫你这么乱来，两只手伤得好重啊。说不定再也没有办法复原了。你有没有在听啊？简单的说，金并不在贪婪之岛里面，我也不知道他现在人在什么地方。是吗？之前我也是这么猜测的。不过如果你想听一些往事的话，我倒是可以说一点。我要听。刚才我说过，泼泼泼他们其实是死刑犯吧。事实上我也是一个死刑犯。我也杀了和泼泼泼差不多的人数，后来我被金抓到，被送进了监狱，被判死刑后又被金箍来这里执行任务。金他在这段过程当中，我总希望这世界只要有一个人也好，只要有一个人愿意相信我的心，我就能够得到救赎。这是金告诉我的。我的儿子有一天一定会来到这里，来到这座贪婪之岛。到时候你不要客气，尽量的打击他。哼，你的意思是杀了他也没关系？你千万不要小看他，他可是我的儿子。好了，拜托你了，磊扎。那个时候我觉得你老爸一定是疯了。对一个死刑犯，聊起自己制作的游戏，像个孩子一样认真讲了好几个小时，而且还雇佣一个死刑犯跟自己的儿子战斗。你这个垃圾，你以为是什么人把你养大的？你那什么眼神啊，没用的饭虫，你这个垃圾有什么怨言吗？
哎，爷，那个叫什么的？乐色。人渣。臭小子。好了，拜托你了，美札。对，那好像是有生以来第一次被别人用磊札这个名字称呼自己，而且我真的很羡慕你，就像金相信你的实力，放心把小杰你交到我的手上一样，小杰我也相信你的实力，所以才会用全力攻击你。嗯，可是要是没有这些伙伴的话，我根本不是你的对手。啊，你们的确是最佳团队。小杰，嗯，快去找金吧。嗯，其实就是这道光照射的海面底下，那里就有个海底洞穴。不过其实根本没有什么宝物，我不该编这个故事欺骗你们，对不起。那是一个神圣的洞穴，只有很少数的渔夫才知道这个洞穴在什么地方，可能是有人不经意发现之后以讹传讹的结果，说什么有大笔的财宝。当然了，磊札他们根本不会相信这样的说法，虽然我只要告诉他们位置在哪里，他们就会知道是真是假，但是他们很可能会以为我故意告诉他们另一个地点吧。这么说当时都没有人说出来吗？对磊札他们说出海神的住处到底在哪里？当然没有，因为那是神圣之地，只要是靠海洋生活的人绝对不会做出玷污海洋的事情，大家都是因为这样失去了性命。哎，你不要太投入了，这全部都是游戏里的故事吧。不过我现在终于又能够从这个地方看海了，出生的旭日，还有归航的渔船，以及七彩斑斓的水面，对我而言这样的景色是再珍贵不过的宝物了。好，得到一平的海岸线了。小杰，快点用复制增加成三张吧。没问题，我们拿复制的卡片就行了。对，你们更有资格拥有原创的一平的海岸线。拜拜。西索，你真的什么卡片都不要吗？我已经玩得很开心了，我要走了。西索，你不跟我们一起行动吗？我也想知道幻影旅团的动向。你们还要继续收集那些卡片不是吗？我对那个没有兴趣，有什么事的话再用交信告诉我，我会用同行或是磁力的功能飞过来的。西索那个可恶的大骗子。什么？怎么了？自从西索来了之后，我们从头到尾都没有使用过磁力，对不对？嗯，他早就知道了，我们见面之前他早就知道了咒语卡片的事。啊，西索那家伙果然是隐瞒了一些事。西雅，嗯，就算是骗子也有分成只说有意义的谎的类型和不管有没有意义都撒谎的类型，这两种不同的骗子，你跟我是属于前者，那个家伙是后者，如果你再深入追究的话只会难以自拔哦。嗯，小杰，我有事要跟你商量。什么？我们决定接下来要继续合作，你们要不要加入我们的阵容？就我的预测，接下来应该会变成我们跟甘叔组一对一的局面，但是就战斗力而言，我们这组处于非常不利的状态，就算去掉我受伤跟修行不足的负面因素，实力仍然远不及他们。这是我听你们谈起炸弹魔的能力之后所得到的印象。炸弹魔很明显的一开始就是以杀伤别人为目的修炼念能力，对于战斗的精神准备基本上就跟我们这些人不太一样，所以有其他的玩家对您使用交信。好久不见了，你知道我是谁吗？啊，甘叔。